除咗之前已經提過嘅四個必須之外，習近平主席對新一屆香港特區政府亦都提出四點希望。呢四點希望咧，毫無疑問必然會成為新一屆政府嘅施政方向同埋目標，對香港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所有香港市民都必須有所了解。習近平主席的四點希望，第一點是要求新政府提高治理水平，他強調完善治理體系，提高治理能力，增強治理效能，是將香港建設好、發展好的迫切需要。習近平主席深深明白到，過去一段時間裏面，特區政府在治理工作上面的瓶頸和不足，亦都明白特區政府如果沿用以往一套公務員治港的理念，絕對是不可能應付未來的需要的。他的一句要提升國家觀念和國際視野，更加是精闢地點出今日特區政府的問題所在。未來特區政府是別無選擇，只可以依照習近平主席的要求，改進政府的作風，樹立敢於擔當、善作善成的新風尚。只有這樣，特區政府的施政才可以滿足中央政府和香港市民的要求。習近平主席的第二點希望是要求新政府不斷增強發展動能。這一項其實也非常清楚，就是要求新政府帶領香港積極融入國家發展大局。眾所周知，內地是當今世界經濟發展的主要動力和引擎所在，香港擁有獨特的地位，必須積極主動對接十四五規劃、粵港澳大灣區建設和一帶一路發展策略。事實已經證明了，香港只有積極主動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才有機會充分釋放自身隱藏的強大創造力和發展活力的。至於第三點希望，是要求新一屆政府切實排解民生憂難。這一點對所有香港市民而言都是切膚之痛的。習近平主席清楚點出，香港市民最大的盼望是生活變得更好。生活要怎樣才會變得更好呢？在習近平主席眼中，其實是有客觀的標準的，就是房子住得更寬敞一些，創業的機會更多一些，孩子的教育更好一些，年紀大了得到的照顧更好一些。房屋、創業機會、教育和安老，這四項都是香港的沉疴。習近平主席明確點出香港各項主要民生問題，足以就證明中央政府是完全了解香港市民面對的問題。新一屆政府若果未能切實解決上述問題的話，無疑就是有負國家和人民的重託了。至於對新一屆政府的第四點希望，就是共同維護和諧穩定。這一點其實也不難明白，就是指香港以往已經浪費了太多的時間，未來必須集中精力追落後，以往過量的政治爭拗是必須杜絕，今後香港理應是聚精會神謀發展。除了上述四點對新一屆政府的希望之外，習近平主席在演辭中特別是闢出了一段談到香港青年的問題。習近平主席提到要特別關心關愛青年人，因為青年有未來則香港有未來，而政府是必須解決青年的學業、就業、創業和置業的問題。特別闢出一段談到香港的青年，證明中央政府是認為香港在這個範疇的工作做得明顯不夠好了，以致青年在這個範疇出了大問題。未來負責青年政策的民政及青年事務局的角色就非常重要了，肩負著國家主席的重託。特區政府未來必須提出有效解決青年問題的政策，為香港未來的棟樑創造更多發展的機會。